如果人生是一场梦，我只愿梦里全都是你。可是这两样，我们都没法控制，人也是，梦也是。不止，爱情是我的心也是。你爱过我吗？我何止是爱你啊！我现在依然爱你。 别扭，你觉得还不如跟你爸对呢。你找我爸去。哎呦，怎么回事你？你让我说你，你这是个当助理的样子吗？啊，动不动就撂挑子，别着急呀，这他妈在磨合我。怎么磨合啊？我跟你讲啊，首先呢，你得入戏，入戏明白吗？进入状态，然后呢，你这样吧。 咱们俩先把这段跳过去，啊，直接来这一段，亲我一下。凭什么？这叫凭什么？就让写着呢，你看他两个人拥吻，看见没有？那也不行。不是，是你说主动要跟我对剧本的，对不对？那你得说话算数啊，对吧？那没准你亲完我这一口的话，没准你就真的进入那个状态。 那咱俩换一下，我亲你。啊？那也不行。不是，那你亲我也不行，我亲你也不行，那咱俩不能大冷天的在这耗一晚上吗？在这儿。你下不去嘴。你下不去什么嘴呀？那。嗯，泡泡。 不是，你一个小演员，你凭什么篡改剧本啊？没改剧本啊，这不是这么写的，只是你不愿意亲我，你不愿意亲我，那我就亲你呗。你什么意思？你这傻大牌啊你这？我傻大牌还是你不靠谱啊？那要这么容易的话，亲一下就能入戏，那我都得奥斯卡了。再说了，你这癞蛤蟆怎么亲都不会变成王子。真是，不对了，我走了。 嘴吗？弄得跟上吊抹脖子似的，这要换成我刚才啊，我咔咔上去就亲。这便宜不占白不占。刚才急得跟猴似的，现在又有心情赏月了，你怎么又出现了？你烦不烦人啊？哎，瞧瞧你刚才说的那些话，啊，要不咱俩换一下？我亲你，干嘛呀？耍流氓啊？你觉得你跟一姑娘说这话合适吗？ 怎么不合适了？谁占谁便宜啊？这是我初吻，初吻怎么了？啊，初吻能当饭吃啊？啊，一惦记人就不是一天两天的事儿了。为了艺术，那福子他不是演员，那我合着不能让他在这酝酿三个小时再演吗？我没惦记他，他只是不讨厌。你别找理由，你这是为艺术献身吗？你怎么不跟他爸请假？那才叫为艺术献身呢。
而且，如果真的喜欢的话，那就更不能说清就清了，你说是不是？你说你日盼夜盼，终于盼到的一盘好吃的菜，他吃的时候得有点仪式感呀。你真是为了对剧本吗？还有啊，你今天早晨打扮的花枝招展的，想给谁看啊？我都说了，我那是去夜店狩猎去。Mix，Vix，红螺丝，这名字倒是如数家珍。你知道门往哪儿开吗？啊，大早上去夜店，你给人打扫卫生去啊？我去红螺丝行吗？早上起来拜佛灵。真要是喜欢人家，就直说，我想跟你谈恋爱，跟剧本无关。本来就不是情场高手，非得学那些虚头巴脑的招，幼稚不幼稚？别喝了，你这酒量，喝一口壮胆，喝一瓶闹事儿。那我要跟人直接说，人家不愿意谈怎么办啊？不乐意，你不会再拿剧本当幌子吗？进退有度，能屈能伸，不管他是接受还是拒绝，起码咱自己没遗憾。别说了，这消失吧你。哎，如果人生真的是一场梦，你希望以后的梦里全是福子吗？好了。临门一脚，怂了，瞧不起我。我去了。我来了。哎呦，我好了。我准备好了。这怎么了？你不是酝酿去了？你把鞋脱了呀？去吧。什么？可以停了。不是，夫子，你这喝多了。我不，你别这样，咱不至于。你出来。哎，夫子，不是啊，我配合你。是，嗯，不是，咱也不至于这样吧？不是，你别这样，夫子，你趴在里面睡觉呢，咱这不合适吗？夫子，你别这样，你这样报警了，夫子。夫子。